今天就来告诉大家，为什么压力大和太累会造成打呼。现代人呢，我们有各种各样的压力，它慢慢的就会借由心理而影响生理，它会透过大脑分泌一些荷尔蒙，可能会造成我们感受到更容易疲惫。那影响到呢，就是我们睡觉的时候，我们在睡觉的时候，我们会这样躺着，你在这一区的肌肉，它如果太过紧绷，造成它过度震动，或者是太过放松，造成它堵住呼吸道，这些呢都是会造成我们打呼，甚至变得更大声的原因。究竟要怎么来改善呢？舌头这个地方它是连着我们的下巴骨的，可以透过我们的呼吸牙套戴在你的上下颚，透过这边的导引杆去引导，把我们的下巴在睡觉的时间慢慢的往前拉。舌头是连着下巴，所以整块往前拉，你这边的呼吸道就顺畅了。不管是你有睡觉缺氧的问题，打呼声比较大的问题，都可以得到显著的改善。如果有任何打呼相关的问题，欢迎来南港和颜牙科、林口和颜牙科来预约找我哦。